Hello， 大家好，我是鸭头哥。秋子这边的那个厨房已经弄好了，然后前几天我在网上买了一个灶台，然后也到了几天了，因为前几天外出，然后也没有空过来拿。这两天呢，秋子又陪周医生去长沙看一下病了，所以今天呢，我就空过来看一下，去把这个灶台拉回家，然后呢，也给他一个惊喜吧，过去看一下。记得那天打电话来说是在韵达这边问一下，因为我放了这边呢，然后那边商家那边打电话要过来快点拿，因为他们说要钱，放在这里一天要多少钱，现在再跟他们谈一下，就是说拉进去要多少钱。我过来晚一点，现在他这个三轮车已经装满货了，还要把这个货送完了，说现在要他去找个车，这么大一个。他们这边呢，就是说都没有车了，而且呢，都出去送货了。我刚才到那边找了一个拉货的，60块钱拉到里面，还好也不算贵。主要现在问题就不知道怎么弄，搬上车有点麻烦。这个是220公斤。我买的是两个灶台的，你退，没人，你退，退，我前面送。来，这边路过啊，来。靠你吧，靠你。有那个啊，路过什么？抬呀，把那里抬。到了，然后现在我们要找一些人来看一下，想什么办法把它下车，弄下来太重了。边上方啊，边上方一样的，反正一样高的。哎，鸭头哥，鸭头哥，要不我看看那个矮一点不？是不是矮一点？对。可以啊，可以啊。可以啊，这个板子不够结实哦。这个板子也不用了，应该也不用。不粘好啊。中了啊，可以啊。来。要怎么捂的给搞到位，到时候给你搞了。这个可以把它打开了，打开一个。哦，已经打开了。打开了。打开就好。对。好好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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好
刀不太熟，行吗？两刀都两个。我靠，那你这正好要用这个材的，对。啊，有时候屋里拿好多，有的话我就打电话来拿。真的好多。物流那里。有时候发五六台摩托车，那个智能材最好搞这个了。这个。杨总，要以后我会留个电话，到时候打电话。哎，来给你。有这个台就打电话哈。这个是麻是吧？是啊。要没得丢了，有全没得用了，有老太太兼职。嗯。他陪你吗？上网用微信来，上网。啊，微信。把烟囱装了。烟囱啊，那没。烟囱刷锅了的，刷锅的，刷锅都给了，给，哈哈哈哈哈，很大了，那跟那的，那跟那个烟囱的吧，转多转多吧，跟那的，跟那些干嘛？跟他们那安了吧？安上了？嗯，系统安上了吧？他们带走的。这个放下来。他这个搞的人性化，你看一下，这挡一下，免得以后我们万一碰了烫手。大家看一下这个道灶台怎么样？本来秋子说要请师傅过来砌一个，但是我们两个商量一下，就说你砌的只能固定在这里，然后我们现在把这个移动的灶台，你想在哪边做就哪边做，而且非常的便宜，这个只要1000多块钱。你如果请人来做的话，加买材料、人工，可能要2-3千。对，这里我是特意要他加的。这个它可有个锁吧？应该。嗯？它应该有一个顶。哎，对。嗯。在哪？那顶呢？在哪？哦，这样子。这个挺好。这个怎么放下碗筷，加了这块去了60块钱，90块的加块了。进来送肉。我想下去吧。我饿。刚好秋子这两天就不在家出去，然后回来就当给他一个惊喜。好了，我们这期视频就到这里，下期再见。等他回来就可以做菜了。